清晨5点多，调查这边，这个地方应该也蛮适合耍鹿的，这边。杆子太长。天公不地，有啊，我都。
个人就是够喝。直接面头前直接钓鱼。哦，这是一种鱼，超凶的，直接咬，很凶，很小条，很凶。啊，几点钟？
密死掉。哇！对啊吼，都无歹，这只鸟啊超凶的，直接在咬前面。正吃的哦，不是这种，这种很凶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伍佰。现在太阳出来，我这边已经被填平了，鱼变得很少，有机会再看看吧。好啦，今天就到此结束了，那我们下回再见啦，拜拜。